大家好，我是田阿婆。大家听到了，我今天声音哑了。如果我后面需要解说的话，我会请阿公代劳。那我今天要做一个蒸牛肉。阿婆做蒸牛肉，一般她会选 beef brisket 牛腩，但一定要选没有筋膜的部分。带筋膜的怕蒸不透。像这种靠近 flank 腹部的部位就很好。另外像 beef tenderloin 牛里脊肉或 beef loin 牛柳肉也都很嫩，或者超市里标明炒牛肉的牛肉也可以用。横断面切半公分厚，切点蒜末，这蒜末是越细越好，越入味。胡椒粉1/2小匙，酱油1/2大匙，蚝油1/2大匙，来半块豆腐乳半块。在这里，阿婆会加进去1小匙的猕猴桃碎，它会让牛肉变得非常软烂，这比较适合牙口确实不太好的老人家。但是猕猴桃的酸虽然能让牛肉软烂，但它也非常厉害，会让牛肉的口感失去弹性，所以对我们牙口正常的人来说，可以不加它。薯粉1大匙，先把它抓匀，然后再加1大勺的油进去，再把它抓匀，放在一边。先把盘子蒸热，这时候再切点姜丝、小米辣，这是我最喜欢的味道。蒸锅上去以后，把盘子蒸1-2分钟，把牛肉平铺在盘子上，尽量不要重叠。撒上姜丝和小米辣，加上盖子，大火蒸7到8分钟。时间到。好吃，嫩。好过。这种蒸出来的牛肉虽然没有很多水，但是它口感是比较湿润的。如果你喜欢干蒸牛肉的口感，阿婆按照同样的配方做一个烤箱的版本。烤箱先预热400华氏度。对。找一个能进烤箱的盘子，在盘底先喷油。同样把牛肉片平铺上去，但尽量不要重叠。撒上姜和小米辣，然后在面上再喷上1层油。烤箱版的油会稍微多一点。400华氏度15分钟，可以看到牛肉在收缩，油在滋滋冒泡。哪一个好吃？你选哪一个？这个烤的真的都相当棒，都很好吃哈。烤的有点像干蒸牛肉，差不多的。继续吃。好香啊！这种调味可以吧？可以，相当可以。